益生菌需要放冰箱冷藏吗？专家表示，这样做会破坏活性、菌数。提到肠道保健，益生菌扮演重要角色。有关益生菌的迷思疑惑也屡见不鲜，像是好的益生菌不需要放冰箱冷藏。益生菌权威博士表示，益生菌天生就怕高温，例如在25度的环境下可以安定的存放半年，37度也许连几天也撑不了。买了益生菌产品，不管该产品是标示常温或低温保存，都请尽快回家放进冰箱吧，确保吃进肚里的是高活性、菌数足的益生菌。有2类益生菌产品确实是可以室温保存，一类是使用有孢子乳酸菌的，另一类就是死菌产品。死菌产品最好冷藏，也可以冷冻，但不要进进出出。益生菌不怕冻，但怕反复的冻结溶解，在细胞里冰晶形成又化解，最伤细胞结构。没有最健康，只会更健康。快上 LINE 加入好友 Top One Health。